老板，你在看什么？我在跟大家在杜姆之家的祈愿卡。哎，对了，你是什么生肖？我是虎。虎。你看，我来送你一个，这是我们杜姆家出的护身符，这是给属虎的。杜姆家按照属牛、虎、兔、龙、蛇、马、羊不同生肖有相对应的护身符。那么前面就是相对于你这个护身符的守护神，但最重要的事情是后面，你看它这个爱心，也是一个菩提叶的设计。后面呢，上面的细节你可能不一定拍得到，这个叫藏传佛教叫做护轮。藏传佛教的护身符一般不会叫护身符，一般叫护轮。这上面有三个护轮，白色、黄色跟红色的护轮，很细啊。护轮，轮是什么概念呢？在那个古代印度文化里面呢，轮代表的是保护、兵器，很像防护罩一样，所以呢，它就有防护的这种功效跟功用。杜姆家提供的这些是免费，但当然，因为它是免费的，而且它并不一定完全的是我们为我们个人客制的，所以它能够提供的是相对保守啊、有效啊这样子。所以这些在我们杜姆家的西墙上都可以免费拿到。上面则是来杜姆家写祈愿卡的一些朋友的内容，我有时候都会来看一下，然后真心的为大家祈愿这样子。所以你刚好拍到我的时候，我刚好在看这个，就等一下给你了。老板，那还有什么更好的保护吗？更好的话，我们有两款杜姆之家系列的商品很受欢迎的。第一款是我们叫杜姆神结，我们这款很多人喜欢哦。杜姆神结，神结的意思顾名思义就是绳子上面打结嘛。然后我们这款是用比较运动手链型的方式去设计的。然后这个杜姆神结呢，它上面有一个杜姆的能量，代表杜姆能量的字，种子字，这个字念 dam， 代表杜姆的能量。然后它是一个扣环的方式，像这样。那这个材质是属于不会怕水的材质，这款很多人喜欢。那这样像这个的话，它的专门功效是什么？这个是根据经典上告诉我们说，如果要守护一个人，他不要受什么小人啊、迫害啊等等，那就要在他身上画上一个带有满月，在一个满月中间的一个档子，然后给予他杜姆的能量加持，那他就会有这样的祝福力量。所以你看他的设计就是一个满月啊，一个圆的有没有？银色的满月，然后中间有一个这个梵文，这个字念档子。那这个的话主要是防护小人用的，这一款是蛮多人喜欢的。然后我们另外一款更多人喜欢，而且是我们的算是最多人喜欢的热销商品，是叫做不动护轮。就像刚刚讲的护轮呢，藏传佛教里面他认为这个守护的东西它就叫轮，它是这个字，轮梵语叫做 zagra。 那你看不动护轮的话，这边就有一个简单的解释，它的设计是按照很传统的方式，藏传佛教传统的方式进行设计的。但我觉得最重要的事情是我们的设计它长得还蛮漂亮的。我常常就觉得就是一般啊民俗或者是佛教有些他们设计的这个护身轮，或者说护身符，或者是这种给人家佩戴在身上保平安的东西啊，都超级无敌爆炸丑。所以我就觉得，如果我自己要来做这件事的话，我一定要做得很漂亮，做好看。对，你看，正点吧，它是玫瑰铜色。那为什么用玫瑰铜色呢？当然，第一个是漂亮，第二个原因是因为要带有红色，因为这个护轮的本来在它的古典上就要求它要带有红色。那它的设计是一个八瓣的莲花，一个中间是莲心，旁边有八个花瓣。在古代印度文化里面，八瓣莲花代表的是心脏，人的心脏有四个区块嘛，心房跟心室嘛分成。那按照这个逻辑去设计，就是八瓣莲花的要求。那同时上面就按照古代要求去排它的咒语，这是一个非常正统，就是说它的设计上完全没有去做任何改变的一个护轮。那这种护轮一般的它是叫不动佛的护轮，不动佛就是我们之前介绍过不少。第一个，它有为毛孩去做超度的力量啊；第二个，它有收精跟消除这个魔障的力量。在佛经上有一个故事，就是有一次呢，魔王他出来跟佛陀聊天，魔王叫波旬，在一部叫做《称扬诸佛名号功德经》里面，他出来跟佛陀聊天。然后跟佛陀聊天的时候呢，他就自己跟佛陀讲，他说，如果有人身上呢佩戴着各式各样的护身符，或各式各样的佛啊、菩萨啊、神的名字，魔王都没怕，没在怕。但是只要有人佩戴不动佛的咒语或者是名字，他就会觉得很厌烦，所以他很怕不动佛啊。讲白了，所以像我们杜姆之家也有提供这种，上次你有看到
我们做超度的时候用的这个咒水，有没有？不知道你们有印象？有。这个咒水不但它有超度的功效，同时它也有净化空间啊、净化磁场的功效。在杜姆之家的西墙是免费拿取的，每一个咒水都经过了十万次不动如来咒语的加持。那一样以此作为基础设计的不动如来护轮，它也是有这种防护灾难啊，特别是魔考的功效。我们这个很有名，我有一个朋友，一个跟我工作很久的朋友，我之前有送他一个。然后呢，他很爱爬山，他说有一次他到山上的时候，以前很容易被压嘛，很容易被就是山上嘛，你知道有时候会有很多魔星啊什么的，他很容易被干扰。就有一阵子呢，他佩戴之后就再也没有遇到什么样的干扰。直到有一次他上山的时候，他把这个东西可能都跟他的包包放在一起，然后他要去上厕所，然后他去上厕所的时候就把包包放下来，没有带着这个，然后他就去上厕所了。结果他一进到就是那个厕所，当然他可能那个地方本来就比较滑吧，他就跌倒受伤了。那是唯一一次他没有把护身轮跟在他身边的一次场合，然后就发生了这样的事情。回来之后就跟我说：“天啊，你们东西怎么这么灵？就是怎么一不佩戴就马上会受到影响，这么的明确这样。”所以这是因为不动如来它的力量本身带有很强大的这个咒语的力量这样子。所以这款也是我们的很多人喜欢的东西，很多人喜欢的一个商品。那我们把它拆开，就是你可以把它组合在用钥匙圈的方式也可以。那为什么我们把它分开呢？因为有很多朋友他不想要把它变成钥匙圈，他们会自己去打一个那个亚克力的壳子，然后把它像项链一样挂着，毕竟它设计还可以。所以这两款是我等于是进阶版，你可以想象是进阶版，就是我们刚才讲这种护身符的进阶版，它一样是有保护的作用，但在保护的基础之上，那不动如来主要是针对更强大的什么魔鬼啊、魔星啊、脏东西啊，那不动如来的力量是非常有效的。那如果是针对什么小人啊等等的话，那主要就会是这个杜姆护，这个杜姆纯洁，这两款是比较多人喜欢的。你可能需要一个隐藏级继承，大概是这样。所以如果下次你来杜姆这样的话，你可以来西墙看看，或者是你也可以上我们网站去看看我们的两款护轮也好，纯洁也好等等。那今天因为拍摄的需求，我们把这个杜姆之家的这个水，原本它是一个喷水池嘛，把水关掉了。其实你可以定期把你的护身符啊带回来这边，领受这个圣水的加持，就很像是一般的这个宫庙，大家是会把那个符带回去过香炉，有没有？它的因为一般认为说那个灵力啊，那个符的力量来自于香炉的香，杜姆之家的所有的法物的灵力来自于水，像这个水它不是一般的水，这个是已经有加入过不动如来咒语的水以及杜姆的灌顶的水，所以它里面是带有杜姆跟不动如来的双重。所以像一般的话呢，我示范一次啊，可能会有点吵哦。一般的情况之下，杜姆之家的取水池是这样的，你可以将你的护符也好，你的护轮、你的绳结，都可以稍微的带回来这边冲洗它，就像是在提升跟定期更新它的能量一样，这是一个你可以做的事情。但甚至不一定是在杜姆之家拿到的护身符，你可以这么做。任何的护身符，我们都欢迎你这么做。这会得到杜姆跟不动如来的双重祝福。有空来杜姆家走走吧，拜拜。